感谢所有的朋友收看由江汉工作室为您制作的今夜十点见的节目。尤其我们今天是从心灵单元的第一次播出，我们为您请到了相信对大家来讲绝对不陌生的一个名字。他是在海峡两岸以及在东南亚非常畅销的畅销作家，他8岁来到了美国，19岁就开始出他的第一本书，到现在依旧年纪轻轻但著作等身，一直是极其欢迎的心灵导师。我相信他今天的出现对很多困在家中的人的确是一大福音，因为很多人在被新冠这个疫情责任吞的不知道该如何的时候，但是很多人觉得疫苗有效，忽略了其实在这个过程当中很多人需要心灵的疫苗。而刘轩呢，就一直在这方面用这些年，他用非常特殊的方法将心理学非常生活化贴近人心的一种方式进入了人们心中，更提振了人们的积极向上的能力。更重要的是，当他那年用心灵层次的故事叙述了一段大家非常动容的故事，赢得了我是演说家的冠军，带动了人们该给别人一个深度的同理，以及想到说，当我有心灵健康的时候，就有一个快乐人生，这样的一个风潮，的确是对很多的年轻人，包括成年人，都是一大帮助。我相信他今天也能给我们带来一剂非常重要的疫苗心理。所以我们今天非常非常高兴请到刘轩来到我们节目当中。我们先让刘轩跟所有的朋友问好。轩你好。Hello, Hi, 所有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江汉老师好，你不介意的话我应该叫你江汉叔叔。不，人家以为我很年轻呢。很久不见。是。当然我们很久不见。我记得第一次访问刘轩的时候应该是你刚进大学没有多久。大概20多年前了。真的20多年前了。在你的书房里头访问你。哎呀。其实现在时光飞逝哦，这20多年前现在已经快30年了。真的时间飞逝。但是我觉得最棒的是说刘轩你这些年来一直在这方面，你用音乐也好，你用心灵的方式也好，带起人家很 cheer up 的一种感觉。你自己这几十年其实你的生活也变得很大，对不对？回到台湾然后结婚生子，你有很大的变动，你也是个非常 creative 的一个人。你自己这么多年走下来，你觉得你有什么样的一个改变，或者说你的那一份学习在哈佛学心理跟教育的那一个的心情到现在依旧吗？其实不瞒您说，我从离开研究所之后呢，我有长达10年的时间我是完全都没有碰心理的。我那时候刚回到台湾时，我是先从广告界开始，然后再进入广告制作公司，后来再进入媒体做杂志、广播节目、电视节目啊这些等等的。在这段期间里面，因为一些过程，其实这个是跟当时911所发生的事情有一点关系，因为当时我去那边去当一个心理辅导，然后备受打击，觉得我好像学了很多东西都不受用，于是在那段时间我离开了心理学。那长达10年，我就从事各式各样的工作，都觉得好像都跟心理学没有关系，但又好像都跟他有关系。然后逐渐的又回到写作的生涯。那这个过程当中呢，也接触了不少的朋友，尤其是因为网络的兴起啊，这个 social media， 社群网站啊这些等等的，让我能够近距离的在第一手的接触很多以前的老读者朋友，然后发现很多人其实都跟我一样啊，我们几乎是可以算是一起长大的，他们看着我的书啊，一起长大，然后他们现在为人父母了，他们的孩子其实跟我的孩子其实也相差没有几岁啊，然后发现其实很多人都有碰到同样一些状况，那于是这个就让我再回到心理学，去在这个里面去想办法找一些答案，也在这个过程里面发现，其实心理学在过去这10几年来有了一个非常非常大的转变啊，它从以前主要可以说是一个以病理为主的一种学问，然后主要是以可能社会研究啊这些等等的，
它在过去这20年来有了一个正向的导向。我们说所谓的正向，就是，就是说心理学者开始的问自己说，我们有没有办法去用一些科学的方法来研究一个好的人生到底是什么？那好的人生，其实这件事情，以前我们会认为是见仁见智，或者它比较是属于哲学的领域，但其实后来，当心理学家真的是用一个科学的态度去研究这的时候，发现是有迹可循的。这里面的确有不少的跨文化、跨种族，甚至跨时代、跨世代的一些道理，是我们可以设法来实践在我们自己的人生里面，也可以让我们自己的人生过得更有意义、更有价值。所以，positive psychology，这个是后来所萌发的这个心理学的这个门派啊，现在已经变成了心理界里面最快速成长，然后最这个最多人喜欢的这样子的一门学问。那我自己个人呢，也这个非常喜欢 positive psychology，所以我现在正在做的事情就是把这个 positive psychology 里面的一些资讯啊、理论啊这些，可以跟大众来分享。其实也就是说，留学一开始是先用生活10年的生活来体会，慢慢再 apply 到你曾经的专业的领域里头。但是留学，我只是觉得说，你为什么这些年能够把一个心理学，很多人会觉得我要惧怕遥远道理，离我比较远，你是如此的生活化带进，你只要跟人家讲说，你每天早上起来做的6件事情，很多东西就很多人就 apply 到人生里头。你凭借的是哪一点说相信我这个可以进入到你的人心里面去？哎，其实心理学真的在很多方面没有大家想的那么深奥啊，没有那么困难。那可能因为大家对于心理学的某一种既有的印象，可能停留在所谓的弗洛伊格精神分析派啊，觉得我要为你解梦啊，你躺在那边跟我讲你那心里面的那种最深处的一些恐惧啊，这些等等的，或者是比较属于精神科的这种。Neuroscience 里面，你的可能血清素的什么样的 imbalance 呢？于是呢，你需要去吃什么样的 SSRI 的药啊，这些等等的。其实心理学从一个 positive psychology 或者从一个人以人为本的一个角度来看的话，它真的是从我们的生活出发，所以它必须要来服务于我们的生活。其实最早的心理学者可以说是2000多年前的哲学家。无论你说是亚里士多德或者孔子其实都有对于人生跟何谓是一个好的人生有做很多的探讨，只是那个时候他们没有我们现在有的这些科学工具，也没有办法去做一些临床实验但我们现在真的是可以，我们有这个大数据，有各式各样的工具可以告诉我们一些可见的一些趋势，然后从这个里面，我们可以再提炼出让人可以用在自己生活的一些方法。所以，我们这些所谓的 positive psychology intervention 我们就是心理介入。这个介入，这听起来好像非常的粗暴，但其实不是。这种心理介入可以是非常非常简单的。它可以是简单的，就像说你每天睡觉之前写下过去这24小时里面发生的比较好的3件事情。能持续这么做一段时间之后，绝大部分的人都会感觉自己的心情变得比较平静，甚至有一个明显的改良。那这个 effect size 是非常非常大的。所以就有一些东西是它本来做起来就不难，但我们可能现在也需要有这个科学的方法来告诉我们说，确实你要放心的相信科学，你这么做。给自己点时间，把它养成习惯，这个终究会帮助到你。还有一点就是，刘轩，你知道，像作为这么一个，现在很多人真的奉你为心灵导师，而在网上追逐你的人非常的多。更重要的是，我还看到一些网络上的评语，就说我多么希望刘轩能成为我们的父母，或者教我怎么当爸妈。作为这样的一个用 positive 的心理学给别人的同时，自己常常有身体力行的一种需要。但是我们常常碰到的一些的心理辅导者，他是很能说，也很会讲，
但很多人就说，哇，他也曾经在某些方面失败，然后就说，然后心理学又会给自己说有一个的解释。刘轩，你是怎么样把你自己的生活跟你的实际传扬出去的东西结合在一起？江汉老师的确问到一个重点，我非常非常强调，也对于所有可能会看我的书啊或者听我的讲座的一些朋友们，就是我今天我是一个心理学的，你可以说是导师，那你可以说是讲师，也可以说是推广者，但请不要把我当成师父啊。一个师父跟一个导师的一个差别就是，导师他可以更新自己的知识，可以犯错啊，但是一个师父是不容置疑的，因为大家都会觉得说师父已经得到了，他已经到了这个境界啊，那于是很多的东西好像这个开关就已经开了，他就不会犯错了。但其实身为科学家，我们都知道啊，就是一代的科学的发现其实是会推翻前一代的，我们后浪推前浪这件事情是一直不断的在发生。所以我在以前在哈佛在学心理的时候，教授们一直在告诉我们的一点是，你必须要有一个 intellectual humility， 就是对于你所学的所有的东西都必须要保有一种非常谦虚的态度，因为你可能现在认为它是真理，你甚至都非常相信这个东西是真理，但搞不好其实十年之后会有一些新的研究过来，然后来推翻你的这个真理，或是去 improve 啊，或者是加强啊这个你的改善你的这个真理。所以我自己呢都很喜欢有人来跟我对话，甚至有人来跟我用一种理性的辩论的方式来交谈，因为我觉得这样子的话我们双方都可以从这个里面再成长。那至于说我自己来过生活的方式，刚才江汉老师说有一些人希望我可以当他们的爸妈，其实两个孩子已经蛮够的了啊，我现在，然后呢，我的两个小孩可能也会说，其实爸爸也并不 always 是脾气那么好的啊，也不 always 都是所谓的一个高 EQ 的典范，我们每个人都有我们累的时候，都有我们情绪不好的时候，那可以让我们自己知道说，我们不是完美的，那也麻烦各位不要把我当成任何接近完美的人，但我有一种一直想要追求让自己变得更好的一个态度，好像是一个运动品牌他们的一个 slogan 说是 beat yesterday，就是比昨天更好。我自己非常喜欢这个 slogan， 我把这个运用在我自己 的身上，我只是希望每一天都比昨天再稍微好那么一点点，那也许有些时候前进两步就是退后一步，但前前后后重点是我们有这样子的一个态度。我觉得这可能就是刘轩为什么能够这么生活的进入很多人的心中，而且让人们相信他所说的。当然我们今天请你来节目当中要谈到疫情，你要晓得，当我们美国逐步解封，你们台湾正在封闭中，准备当的逐渐的归零的同时，我相信在已过的两个月，对很多的家庭来讲，对我们美国来讲，几乎是整整将近两年的时间，很多的人都封闭在一个情形。就在您的观察来说，你觉得这段时间人只在那里期望疫苗？但事实上很多的个人跟家庭都发生了一些因着疫情而转变的情形。刘轩有没有在这方面观察到什么你觉得人们缺乏的或者是不自觉的一些的现象又会是些什么呢？我觉得是一种真实感，对于生活的一种真实感。那首先我必须说，我自己因为个人是住在台湾啊，然后我父母亲住在纽约，当然我父亲因为疫情的关系，他也卡在台湾有很久的一段时间了，所以我比较知道的是这两个地方可能会有心理状态，但也真的就是透过一些电话、一些视讯那些等等，我自己的 sample size 是比较有限的。那我知道，因为观赏的可能是世界各地的华人。在不同的国家、不同的文化，大家的反应都有所不同。那我自己个人为什么说，我觉得人生的真实感
而是受到影响。因为当这件事情发生的时候，我们万万没有想到，第一会拖这么久，而且我们也万万没有想到会影响这么大，对不对？我相信各位都还记得，当你第一次听到有这个 COVID 这个玩意儿的时候，或者说听到这个疫情可能先从中国大陆那个地方先爆发开来，然后大家可能心里想说，哎呀哎呀，哦，我们小心小心一点，但这个应该很快就会过去了。我们怎么样也不可能想象到后来我们在新闻里面所看到的画面，对不对？我们谁能够想象到一个清空的 Times Square，一个曼哈顿？谁能够想象到一个奥运竟然会延期一年啊？然后谁能想象到现在，如果你想要出国，去到另外一个国家的话，你要先自己关个14天才能够出来见人。所有这些都感觉太不真实了，尤其我觉得对于自己困在家里面有长达2年时间啊，很多的美国朋友，这个确实也感觉的那么的不真实。直到他逐渐逐渐开始变得不得不去面对他，那当然，身边可能我也认识不少朋友，身边有人真的是得病，而且有蛮严重的，甚至还有因此而离开人世的。对于这些人，家属来说，这个是再真实不过的啊，这个是一个另外一种非常强烈的打击。但光是困在家里面，或者说困在一个电视机前面，然后你每一天看这样子不同的这些转播，会逐渐逐渐的让你觉得好像整个世界都不在你能够预测的一个范围之中，而因为这个这种 stability 啊，或者这个 security 安全感，是我们人类最重要的，就最基层的一种基本心理需求之一，所以当人没有了这种安全感，对生活没有这种预测的感觉的时候，这个必然就会产生很多的焦虑。那这个是我自己个人所观察到的。无论你是住在哪里，我相信其实每个人都会多多少少感觉到这种焦虑。但正因为这样的焦虑，常常因为人的不自知，会给家人造成了一种反而有的一些距离。刘先生是2个孩子的爸爸，那在家中以往孩子送上学，那这跟已过，当然刚好又碰到台湾的暑假，都是孩子在家里头。你要晓得，在美国很多的家庭在这1、2年当中，几乎是日夜，夫妇俩也在家上班，然后也跟孩子相处。本来以为这是一个大家寻求的一个和乐，但常常会有更大的 tension 在其中。刘先生如果有碰到这样的情形，你个人的建议和看法会是什么？首先我们家也是经历了这样子一段时间啊，虽然在台湾跟相较于这个北美来说，其实时间真的相对来说短了很多，但也确实可以感受到，当全家都在一个屋檐底下，而孩子尤其还在学龄的期间的孩子，他们在光是远距学习啊，这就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挑战，然后再加上全家在一个小屋子里面。尤其如果你是因为封城，因为可能第四级的这种警戒，而你连家门都没有办法出去的话，确实会有一种心理的现象会出现，叫做小屋热 （cabin fever）。那这个之前可能只会发生在这种非常高纬度，就很非常寒冷地区的一些人家，他们可能在冬天的时候，全家人一起在一个小屋子里面。时间过久了，每一个人的脾气都变得非常的暴躁，而且就会开始会有一些被害妄想症啊，开始会觉得说大家都是冲着他们自己、冲他们来的啊，所有的事情都是一触即发啊，这样子的状况呢，确实这种小屋热，我们可以看到，在一些热带的一些国家，甚至也都可能会发生。当一家人都一起关在一起，非常近距离的相处很长的一段时间。那并不是每一个人家都是这样，也并不是每个人、每个社会、每个城市都不让你出门，那只要你能够出门，其实这样子的状况是相对来说是比较少的。只不过，当父母亲，尤其是一个双薪家庭，那个父母亲都需需要要工工作。作，然后要管孩子，这个时候大家把这个办公室都搬到家里面来，当餐桌就变成了办公桌。
然后当孩子们也只塞在旁边，用一个平板在那边想办法在上课，想办法在专心，每一个人都在想办法专心的时候，说实在的，这个也的确会让人觉得蛮挑战的啊。我自己呢，个人就有过了非常多次的这种我们所谓的 BBC moment 就是跟人在做直播或者在讲课或者在开会的时候，突然这样的房门就进就来了，他们房门也不敲，他们就直接就进来了对，啊。然后就拿这个平板说是，哎，Daddy，我这个突然就这个被踢出我的 classroom 了，我不知道这怎么回事。这样，其实这些都非常需要我们深吸一口气，我们需要让自己能够知道这是一个非常时期，而在这个非常时期里面呢，每一个人都有自己的情绪，而每一个人也都有自己想要做，然后没有办法做的事情。那于是呢，如果我们都可以 take a step back，给彼此一点这样子的空间，我们说，当个人相处的空间变小了，我们要给彼此的容忍空间需要变得更大。那这个里面包括到像是我知道很多家人在一起的时候，可能父母亲就会突然发飙，因为觉得家里面太乱了，因为孩子们不收拾啊，或者这个东西乱丢啊，那这个其实这样子的怒火对于任何人都不是什么好事，那不如我们在这种时候，我们需要知道，OK，我们可能有一些地方，我们确实是要保持整洁，但我们比平常要稍微乱一点点，That's OK，因为这个是一个非常时期。而我们也要知道，我们的脾气可能会不如以前好，所以父母亲，如果在孩子面前突然开始进入到一个快要爆发口角的状态的话，可能也会需要一个 code word，我们说一个暗号，先讲好的，说不定你就说小屋热，我们小屋热，我们待会儿再聊。即便你说我们过半个小时再聊，也比你在这个气头的当下去跟彼此产生冲突要来得好很多很多。因为人的情绪都是这样子，他可能上来非常快，但是他也退温的非常快，只要你给他一点时间。所以，即便你多深呼吸几次，你说个小屋热，说半小时之后我们再来讨论这件事，都会比那个当下来的冲突要来得好很多。我真的觉得刘轩不仅是形容的这样的一个小屋热的情形，我信所有在电视机前就荧幕前面的你看到，觉得他所形容的对许多家庭来讲一点都不陌生。但他这个一点都不陌生的时候，每个人就说过了就过了。但是刘轩这里提到了说，一个一次又一次的深呼吸，或者彼此的一个暗号，对那个时候来讲，的确是一个很大的拯救。但是刘谦刚刚提到了说，一方面我们要不要失去了那个亲密，可是你要晓得，正因为这个疫情，当我们人人都在家的时候，我们感觉很近，但事实上那个距离还蛮遥远的。就说怎么样能够再说我们又有距离，但是我们那个亲密能够如同既往。Well，那要看如同既往是多久之前的既往 Good point 我想，家里面如果有 teenager 的小孩的话，我想这个可能，要去回想，要去回想的，说至少5、6年前了啊。那我很幸运，我的孩子，现在姐姐11岁，然后弟弟9岁，所以他们两人都还算是跟我太太蛮亲的这个年纪。那我们也常常跟他们在打一些预防针，说你们等一下，你们转大人啊，你们会进入青春期，这个时候呢，你们会更需要自己的空间，你会更想要有自己的时间。但我希望这个时候呢，不要忘记爸爸妈妈。他们说啊，怎么可能呢？不可能忘记啊，我们跟你们生活在一起。我说对对对，可是我们不要忘记，我们有一些家庭的仪式，我们不要忘记了啊。例如，我们早上起来，我们一起做早餐，我们一起吃早餐。那我们可能一起来做一些家事。我们在周末的时候，我们有那么一个下午的时间，我们可以整理家里，也算是一个家庭的仪式。或者在晚餐时间，如果我们真的可以好好的聊聊天，no cell phones on the dining table，这个是我们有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
一个黄金这个规定啊，这个规定是这个非常 ironclad 的，就是 no cell phones 不能带手机到餐桌上啊。那我打个岔，刘轩，包括您跟夫人两个人都能够执行这一点吗？其实这是一个很重要的议题啊，No cell 哦，phone 是是 on the 是，table。你晓得对，这个，现在在很多家庭里头是越来越难了，就是哦父对，母想要执行，但是日理万机，尤其像你这样一个日理万机的人，怎么能够那30分钟是没有手机呀？是需要执行的人或者提出者，必须要是最自己设最高的原则的标准。啊，自己以身作则是非常重要的。那我当然也会有这么时候，可能不小心带着啊，在里面看一下。因为说实在的，手机也真实在是太好看了，总是一天到晚的叮叮叮的，一些东西需要你立刻的注意啊。那我跟我太太，我们都给小孩100%的 permission，就说这个时候你就可以说爸爸妈妈，Hey, no cell phones on the dining table。然后我们就说 Sorry。就直接把它关起来，那就把它面朝下摆好，这是非常重要的，就是我们每一个人都要有这样子的态度。那当然，我的小孩他们现在还没有自己的手机，但我可以想象，当他们有自己的手机的话，这个时候我们如果都有这样子的一个家庭的原则，那大家也都一起遵守。我们应该也会比较容易。我觉得很多的父母亲会觉得现在已经没有办法再去执行了，因为大家都已经用手机用太久了，而且这个餐桌已经变成了只是一边吃饭一边在看一个小荧幕，每个人在看自己的小荧幕就回不来了。但如果你要回来的话，那我建议还是要找个什么事情来聊，或者来找个什么事情来做。那所以呢，像前一阵子我就做了一套卡牌，这套卡牌叫做"我想听你说"。那这里面就有将近100个问题，这个都在一些厚纸板卡片上面啊。那每一天呢，你就抽出，就大家随机的抽出一张卡片，那上面会有一个问题，大家都回答同一个问题啊。例如说，在家人的眼里，你觉得大家觉得你的优点是什么？OK，这是一个很听起来好像很绕口、拐弯抹角的一些问题，但这样子可以让家长跟小孩都可以试图去回答这个问题，你会非常非常惊讶的发现，其实每一个人的观点都会非常的不同。像之前我还有一个是什么时候你会最感觉到寂寞？结果我的两个小孩跟我老婆跟我自己，我们都有四个完全不同的解读。而四种完全不同的寂寞，那在这种的深，我真的把它为深度交流啊，因为我们，一个浅的交流就是我们谈发生了些什么事，深度交流是当我们去谈我们自己的心情，进而可以谈我们的价值观，而人就是在分享心情跟价值观之中会变得非常亲密，所以家人我觉得他们会出现代沟，会疏远，就是因为。彼此都有在改变，价值观都有微调，但是并没有跟彼此有了一个同步的过程。那不妨其实我们运用这个疫情的期间，我们多了很多跟家人相处的时间，我们可以试试看用这样子的方法，可以问一个有趣的问题，然后问每一个人对这件事情的看法如何，这个可能会出现一些非常有意思的一些讨论。不要说这个刘轩给孩子有这样一个东西，甚至说在我现在听起来，我都觉得是一个多么可使用的方法。而这样的一个可使用的方法，绝对可以带成家里的那个流动会是不同的。说到了这段时间的疫情的封闭，你要晓得，每一年刘轩会很会安排暑假，都是一的回到美国，然后到处去旅游，是一个非常行动派的 family。但这段时间因为疫情的关系，出游受限，你在这种情况之下，你是用什么样的方法，在有限的空间里头，让孩子仍然能够接触外面的自然、大自然，同时让他们从你这个屋子里外，住屋子之内再走出去？well，
江汉老师刚才就已经提到了这个关键词，就是大自然。我真的觉得，虽然我们过去历年来，我们都会去找寒假跟暑假，旅游的一些胜地，无论像是我们家近年来非常喜欢去澳洲，那在夏天的时候也会回到纽约的家，那这些都是，当然就千里迢迢的到一个地方，那当然会做很多观光客所做的事情。但其实疫情期间又再度提醒我们，其实家附近就有一些很棒的风景，就有一些很棒的一些公园，或是像是在台北啊，台北市是一个盆地，所以四周环山，而光是这些山就有让你走不完的步道，而且像是我自己很喜欢骑车登山，这也是有好多好多的秘境，很棒的一些地方，非常挑战的一些山路，风景也是美得不得了。那其实不同的心理学，positive psychology 的一些研究也告诉我们，人接触到大自然或者人身处在大自然里面一段时间是有益身心健康的。我觉得其实我们不需要科学家来告诉我们这一点啊，我们每个人只要出去外面能够踏青一段时间，我相信都发现整个人好像又活了过来。那所以，我对这段期间呢，我觉得反而让我再度的，开始 appreciate，我身边光是在台北市就有非常美的、非常棒的一些地方，而且光是我们讲说在附近的一些旅游，也都可以给你一种，就像是你去到不同的国家。会有的这样子的这种，身心的放松，其实都可以在身边就可以获得。我觉得今天在我们节目当中听到刘轩老师说到很多的心灵层次的健康方面，我信都不是道理，而是非常非常的生活化。他用自身的经验，用非常浅显的东西，让我们自己能够进入这样一个状态。当然，刘轩的丰富岂止是这点？刘轩他身上有很多，尤其如果你进入他的关注号的话，你就觉得说，刘轩怎么可以出天天？经常的出现这么多与我生活贴近的东西，在我们今天节目结束之前，我觉得有一些是我真的很想介绍给所有朋友的。刘轩他自己有自己的关注的网站，大家可以看一看他的网站是sunshine.com.tw 是他个人的网站，他在微信也有他的公众号。最重要的是，刘轩有2个免费收听的 podcast，刘轩的《How to 人生学》以及他一个英文的 podcast《Between Here and There》，这2个都是免费的。刘轩为在节目结束之前谈谈看，你为什么会去专注这些东西，而且给大家一个免费的 podcast，就是说，你晓得。不自觉的听听你，当然刘轩的声音跟他的口条，我信对所有人来讲是一种非常愉悦的感觉。但是这些的东西，你是什么在用什么样的方式在经营这属于你自己的这块园地？我这个人是属于一个外向内向人，我自己的本性是内向的，但我又非常喜欢认识新的朋友，那我不是一个在很适合在一种非常吵杂，或者说众议的这种环境里面啊，那虽然我自己做 DJ，但其实那个也是一个属于自己在做的一个工作。我觉得广播节目或者说 podcast 这样子的音频访问，让我能够有一段时间更深入的，跟一个人来对谈，来了解他的人生观，从他的人生历练之中来淬炼出他的人生哲学，或者给我们一些 how to，这个是我自己个人非常 enjoy 的一件事，我平常我跟朋友们坐下来聊天的时候，都有一点像这样啊。那于是我就想说，把这个当然可以，我平常就爱做的事情，我就固定的来把这个节目跟大家来分享。那也确实，其实受到了很多很多朋友的喜爱，
很多朋友的支持，非常感谢所有给我们留言啊，给我们加5颗星的这个 review 的这些朋友。那这个节目在它是放在 self help 这个 category 里面，其实在 Apple Podcast 我们现在看到，在台湾、在新加坡、在马来西亚这些等等，有很多华人的这些地方都算是名列前茅。那有这样子一个机会，可以跟大家透过声音来交流，跟来对话，来分享一些有趣的新的知识，让自己变得更好的知识，这个本来就是我自己非常乐意来做的。所以真的是感谢刘轩是一个这么有心对这个社会。刚刚大家所看到的刘轩的个人的网站以及他的 podcast，我觉得请到刘轩是我们这个节目对大家的一个，是我个人极大的荣幸。但更重要的是，如果大家能够收听到刘轩所谈的东西，而且进入他的一些的课程里面，你会觉得哇，这个老师不仅是在说一些的方法，更重要的是带我进入这些生活里头的真实情形。刘轩学的是古典音乐，但他在 DJ 场上给大家在喧闹当中，让自己的很多的欢乐得到无穷尽的发展。他自己在书本里头所写出来的，都是你我曾经一同走过的。更重要是，他这些年愿意把自身的生活经验分享给各位，在许多的课程当中，特别你去听他的 podcast 的时候，得到无限的自我的帮助跟成长。我信这是刘轩给这个社会，在这个时代里头带来的最重要东西。我说了，刘轩不止这样，刘轩的丰富带我们无穷尽的发掘他。我们期待下一次的节目再和刘轩有再一次的聊天。谢谢刘轩，也谢谢所有谢谢朋友大您今天晚上的收看，谢谢。家，谢谢。